妈，生什么气啊？胖点好啊！啥意思？别人说我胖就算了，你们也是说我胖。妈，你听我们解释，不是听我们解释。这俗话说得好啊，人之初，性本善。妈妈他们才漂亮。山外青山楼外楼，你要胖了才温柔。你看生活旺不旺，全看老妈胖不胖。老妈没有腰，一切打水漂。老妈没有臀，钱都没地儿存。你看你熊腰又虎背，轻松又富贵。你虎背又熊腰，生活节节高。像水桶，你像鱼竿，咱们的生活才能奔小康。再说了，胖女人七分财，就算不富也能正财。有道理。